本涛，今天是平安夜，我敬你。快开车！我让你开车！别跑！站！站住！走！那边。袁本涛，1915年11月生，现年34岁，银海人。1936年毕业于香港圣约翰大学建筑工程系。1945年继承家业，名下有辉煌纱布公司、长明煤炭公司、永昌船运公司、南都印刷厂，兼任大华银行董事。袁本涛支持共产党主张，在敌后营救我党和民主人士，通过海上运输线，为解放区捐献了大量的米面、纱布和药品。去年12月24日，在邓托摩西餐厅遇袭失踪，至今下落不明。袁本涛先生对我党、对解放事业贡献很大。一个大活人失踪半年，国民党可以不查，但我们共产党不能不管。新中国的建设需要他这样的民族资本家。县长生啊，这个案子交给你们政保处，成立专案组，重点突破。1个月之内，无论生死，一定要找到他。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就这么2页纸，怎么保证完成任务？袁本涛在营海那可是有头面的人物啊！这案子一出，满城风雨。可是查看现场之后呢？当时的警察局长就不让再查了，理由是什么？哎呀，这都是小道消息，好像是说跟保密局有关联。保密局？对。哎，老孙，那当时这个案子的负责人是谁啊？王树斌，王探长，解放军进城前带着老婆跟国民党跑了。来，
谢队长，麻烦您给签个字。哎，好。看看这些，这是近2年来银海所有的绑架案、枪杀案的卷宗，我们得仔细的查阅，看看有什么重要的线索漏掉。不查完，我们不能下班。队长，这么多怎么能查得完呢？你们俩刚才跟局长怎么保证的？保证完成任务。不查这些卷宗，怎么破案呢？是。袁先生经常来你们餐厅吧？每隔3到5天来一次，并且指定在那个雅间用餐。袁先生对菜品的要求极高，每次上菜前都会让保镖先检查菜品。还在这儿吗？一开始在。什么叫一开始在？他检查完菜品之后就离开了，然后就发生了枪击。离开了？他去哪儿了？他应该是去了卫生间吧。来帮我打开门。卷宗里面说的是死了2个保镖，1个司机，对吧？让一下，让一下。现在又多出1个保镖，而且那个小同志说的很明确，这个保镖是站在门口检查袁本涛菜品安全，中途离开了。你们俩怎么想？队长，我觉得他去趟卫生间也正常。我觉得不正常。一个保镖怎么能擅自离开自己的岗位？而且他一走，枪就响了。这个人很有可能被收买了。周儿，你这样，你马上去一下袁本涛的公司，了解一下保镖的情况，看看能不能找到这个人。好。咱俩去拜访一下袁夫人吧。好。两位，里边请。是这样，我家先生失踪后啊，夫人呢也是花了大价钱在寻找，这警察局、保密局都托人问过，可惜一直没消息。夫人现在还坚信，先生一定活着。啊，两位请坐。
稍等一下，我去请夫人。好的。解放军进城后，军管会有人来慰问过，他们对案子很关切，我也很感激。其实我已经说过很多次了，每次提到那晚的事，只会增加我的痛苦。袁夫人，对不起，其实我们非常理解您，但是我们也是职责所在，毕竟您是第一目击证人，所以我们希望通过您可以了解到案发时的一些细节。请夫人相信，这一次我们一定能找到袁先生。希望如此吧。袁夫人，那天你们去餐厅，有多少人知道？这不是秘密，我和我先生经常去那家餐厅。我很喜欢吃那家餐厅的菜，而且我和我先生也是在那家餐厅订的婚。那案发当天，袁夫人没有受伤吧？没有。那您记得袁先生是怎么离开餐厅的吗？袁先生，快走！我那天下手，钻进了桌子底下，我大脑一片空白，什么都没看见。直到枪手离开之后，我就开始找我的先生，结果就再也没有找到。那到目前为止，有没有什么人找您来要赎金啊？也没有。那会不会是袁先生在之前得罪过什么人？我先生很绅士，他对待任何人都是和和气气的。当然，做生意嘛，也难免会有竞争对手。谁？我从来不过问先生生意上的事，所以具体是谁，我也不清楚。袁夫人，有传闻，袁先生的事跟保密局有关系，您怎么看？我事后去过南京，花重金见过保密局高层，他们跟我说，此案与保密局无关。你信吗？信不信要看条件。依我给他们的条件，我相信他们应该不会骗我。夫人，有您的电话。你没看到我在跟公安的同志说话吗？哦，是生意上的事儿。袁夫人，没关系，你先忙。抱歉，我从不过问先生生意上的事，只是他失踪以后，我也只能勉为其难。理解。如果你再想起什么，可以直接找我们。谢谢。不客气。哦，对了，袁夫人，您记得那天你们带了几个保镖吗？3个。怎么了？有问题？没问题，就是随便问问。不过袁夫人，这个案子破案之前，我希望您不要离开银海。曹管家，哎，袁先生还有其他的家人吗？先生的父母都已经过世了，现在只剩下一位兄长了。不过他对生意没什么兴趣，现在在南京的中央大学教书。这段时间呢也是电报往来，担心先生的下落。这个冒昧的问一下，袁先生跟袁夫人的感情怎么样？非常恩爱。那一切就拜托公安同志了。好。在银海能和袁本涛在生意上抗衡的没几个人，郝红军就是其中一个。我没记错的话，他和袁本涛曾经竞争南都印刷厂，后来又有煤炭公司的股权竞争，郝红军都输了。可以吗？了如指掌。丹阳整训的时候有做过功课。哦，对了，有传言郝红军好像涉嫌走私。还走私？是的。那这个人得好好查查，我要确切的证据。明白。大
白无故，一下子冒出来这么多金圆圈，银海才多大？这比我们之前掌握的数据整整多了2倍。会不会是伪钞？不，全部是真钞。这么多金圆圈涌出来，再一兑换，人民币就得跟着贬值。而且现在不单是银海，就连上海也出现了这样的情况。哎，局长，这跟我查袁本涛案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不觉得这是敌人的阴谋吗？袁本涛案会不会也是敌人的阴谋？现在市面上多出这么多金圆圈，弄得人心惶惶。共产党要是跟着对了，那人民币啊，肯定会跌。3月份重新开张到解放军进城，都赔钱了，也就袁夫人在股票上赚了。别说我没提醒诸位，大陆的黄金都被老蒋转移到了台湾，美元我们手里也没剩多少。那银元呢？银元现在都抢疯喽。上海那边，共产党正在严厉打击呢。天塌了，上海那边先顶着，我们就在兑换截止日之前，尽量的兑换囤积银元。银元一定打不过人民币。小丫头，你懂金融吗？银元猛涨，现在大米、面粉、粮油这些必需品都在涨价，诸位大老板们涨多少都吃得起。可我一个老百姓知道吃不饱穿不暖的苦。共产党、解放军向来都是站在人民群众的立场，诸位觉得新政府会放任不管吗？小姑娘，当初宋子文、蒋经国前后脚着来到上海，都搞不定金融圈，你还指望共产党啊？国民党对杨老板和买办资本没什么手段，但共产党一定有办法。无稽之谈，做生意就是做生意，这共产党不能拿着枪逼着我用人民币吧？就是。好了好了，诸位都是有身份的人，何必跟一个小姑娘斗气呢？既然大家都要炒银元，我没意见。郝老板，小姑娘，屋里喝茶的可都是银海有头面的大老板，你也敢大放厥词，很有胆量嘛。大米我都买不起，饿了几顿，当然火气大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萧兰。好，我记住你了。队长，哎，怎么样？查到了，当时确实有第3个保镖还活着，叫程斌。太好了，人呢？乡下老家。赶紧带回来呀！是。别！追！出兵！哪里跑？站住！站住！出兵！站住！活的！是。快跟追！别动！老实点！你属兔子的，扣上！带走。
周任呐，你怎么能让他死呢？这可是我们现在最重要的线索。我也不想这样。当事人确实抓到了，而且是我亲自押送的。就在押送过程中，一把黑枪把人打死了。7.92毫米德械79枪，看来他们是早有预谋啊。对，在程斌身上找到这个，5000美元，一个保镖身上怎么会有这么多钱？对啊，我也纳闷。鸿祥当铺。哎呀，谢谢您的惠顾，欢迎您下次再来。客官，您是熟还是当？不熟也不当，打听个人。打听人？哼，我这每天进进出出这么多人，您要打听谁啊？程斌，没印象。他是袁本涛的保镖。想起来了吗？客官，您先稍坐，我去给您倒杯水。你回来！哎，再动！哎，这都怎么了？蔫了？这家伙死扛，我审了几个小时，什么都不说。要不是有纪律，我得好好揍他一顿。先晾着他，你们俩去搜一下当铺。是。周元清，你到底要扛到什么时候？长官，你还要我说多少遍？我真没有犯法，我就是一当铺的掌柜，挣点温饱钱。你们抓错人了吧？你是真不认识程斌啊？不认识啊。那程斌身上怎么会有你们鸿祥当铺的存单呢？这我怎么能知道呢？我是开当铺的。哦，有可能他在我这儿存过钱。周元清，我现在告诉你啊，程斌已经死了，我们怀疑他的死跟你有关系。长官，这咱可不能冤枉好人啊！他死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
如果这个存单你说不清楚，他的死就跟你脱不了干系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好像见过一次。你不是说不认识他吗？我只是见过，我确实不认识。就是他在我这儿走了一笔钱。什么钱？有个熟人在我这儿存了一笔钱，让我转交给程斌。这个至于他们俩之间有什么关系，我是真不知道。这个熟人是谁？叫什么？魏同斌。住址。我就知道他住在规划东路，具体几号我是真不知道。长官，该交代的我都交代了，别的我真不知道。你当铺怎么会有这么多金圆券？你们解放军进了城，很多大老板都跑了，保不齐到我这儿来当点东西，我多准备点钱，这也犯法吗？不犯法。做正当生意，当然是不犯法。但是，你往海外倒卖文物，就是犯法。我这……赶紧说！我说，我都说。哎，队长。周元清交代出了魏同斌和金板牙，现在我们分配一下任务。周任到，你查一下金板牙。肖兰，你调查魏同斌。好，谢队长。哎，老孙进来。这是您要的规划东路的住户名单。哎呀，太好了。哎，没有魏同斌这个人。会不会是改名了？这个我可就不知道了。这个杨锦荣怎么回事？杨锦荣住在规划东路17号，他已经死了。死了？怎么死的？被杀的。说起来，这案子还有点瘆人。出事那天雨特别大，那天杨锦荣很晚才回到家。满丽，满丽，满丽。去。
共党锄奸，这不是污蔑吗？敌人是要把这个脏水泼在我们头上。看来这不是一个简单的凶杀案。哎呀，好好的房子成凶宅了，没人住了，卖也卖不出去。那他老婆呢？好像说是去广州了。那这个案发时间还记得吗？时间好记，这49年1月1号，跟袁本涛出事前后脚。老孙，麻烦你加个班，我需要这个案件的全部卷宗，越快越好。是。队长，这个地方做过法事。别碰！邻居说，杨锦荣死后，他夫人整日在恐惧之中，就请道士做了法。案发时，人就掉在这儿。哎呦！老孙说这玩意儿自个儿会想啊，见鬼啊！队长，看什么呢？你们俩说，这个相片会是谁啊？肯定是杨锦荣和他夫人的合影呗。那会是谁取下来的呢？那就是他夫人呗。他夫人啊？如果是他夫人取走的，怎么会撕下来呢？但如果不是他夫人取走的，那又会是谁呢？我们得要好好查查这个杨锦荣啊。怎么查？这个人好查，有特征，是个断指。断指？长官，该交代的我都交代了，我就是个小虾米，货比倒手赚点差价。你撒谎！我们查过，规划东路就没有魏同斌这个人。我没有撒谎，上次我们俩一起喝酒，他喝多了，我帮他叫的洋车，就是去规划东路。他还有没有别的住处？没有了。那他多大年纪？有什么特征？大我3岁，今年38，个头跟我差不多，留个小分头。你看一下这个人是谁？哎呦，这太吓人了！这个仔细看清楚。他是魏同斌。他是魏同斌？对，就是他。你怎么这么确定？他左手小指断指儿，当年赌博出老千，被人砍了一根手指头。按周元清的说法，杨锦荣和魏同斌是同一个人。那么，是谁杀了他？跟袁本涛案的主谋是不是同一个人？我们所有的行动好像主谋都知道。我们查到保镖，就灭口；我们查到魏同斌，他以杨锦荣的身份死了。杨锦荣。
我有预感，这个人还在银海。哎，先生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来了，里边请啊！下回几位爷都给我安排好了啊。爷，那您走好啊。那个就是哪个？拿礼帽的那个。他就是金板牙。我的金圆券都是从他手里拿的。没有春红姑娘，我可不来。放心，放心。他让我们换成黄金，再交给他。就这么说定了啊。行了，回去吧。爷，您慢点啊。齐了，哎，请慢用，谢谢。老板，帮我再包5个包子。好嘞。您的包子。哎，谢谢。哎，不客气。小朋友，来，拿着。趁热吃啊，赶紧吃。可是我想拿给我娘吃。谢谢你。早啊，队长。哎，走。老板，2个包子，2碗豆腐脑。哎，5个包子。好嘞。要撑死自己啊！队长，今天你必须请客。我为什么要请客？你没有拿工资吗？那你想不想知道金板牙的消息啊？行啊，周任，都敢要挟队长了。行，我请客。来喽！请慢用。经过我这2天的观察，金板牙每天去妓院2趟，下午3点和晚上8点，每次呢待半个小时，特有规律。我看这个金板牙应该还有上限。观察得很仔细嘛，有进步啊。王老板，你里边请。哎呦，王老板，多谢你骗人了。哎呦呦，这不是金爷吗？您来了，快瞅瞅要哪个姑娘啊？哎呦，嘿嘿，春红不错啊。讨厌。哎，桃红也好。是啊。我先忙正事，一会儿再说。好，爷，你先忙着啊。我候着啊。金爷，金爷。干什么？我来送点心。金爷，请用点心。等等。新来的？是金爷，今天第1天做工。
队长，来了。来了，姑娘们，快过去见见长。金贝爷，楼上歇着。这应该就是窝点了。 先出去吧，一会儿我叫你再进来啊。是。队长，肖兰进去很长时间了，不会出事吧？要不要行动？再等等。谁成想，你说老蒋这堆废纸还能给我们赚钱？哎呀！ 老孙，你就对了这点儿？最近结对的厉害，我怕太过招摇了呀。招摇？大哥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这整个银海的金圆券就差你这几张啊！这年头饿死的就是这种胆小的。哎，是。又来干什么？我来送酒。给我吧。 以后别再来了啊！是。去。队长，肖兰改暗号了，给我，快行动！周人，你上那边，你们几个跟我走。不要！蹲下！别动！哎，别！哎，长官，别走！是。走。 长官，我犯什么法了？我闭嘴！带走！哎，我帽子！快点！哎，老实点！我帽子！快！我们一共4伙人，都是从于英那儿拿货，也就是金圆券。然后我们低价卖给商贩，商贩换成人民币，我们再换成黄金，一块儿交给于英。于英是谁？ 我也不知道他的名字，大家都这么叫。他哪来这么多金圆券？妹子，我跟他都见不着面，我上哪儿知道去？严肃点。于英怎么把金圆券给你的？你怎么把黄金给他的？时间、地点？我们就是晚上找个仓库，带着黄金过去。 长官，我知道的就这么多了。对了，哎，现在几点了？问时间干什么？我12点钟得把黄金给于英送过去啊！我老娘还在他手里压着呢。长官，你要是问完了，赶紧把我放了吧。队长，几点了？12点05分，已经过了5分钟。队长，来了。对象。
凌晨1点了，于英已经知道我们抓了金板牙，他不会来了。咱们搜吧。搜。队长，这也太多了吧？奇怪，国民党的中央银行不是已经搬到广州了吗？这儿怎么还有这么多新钱？这钱上面的油墨味怎么这么重？这说明什么？说明这些钱刚印不久。这么多的金圆券，一般的作坊是印不出来的。队长，你还记不记得我跟你说过郝红军和袁本涛竞争的印刷厂？南都印刷厂。这应该是车间。队长，墨。对。取样送到化验室。明白。请帮我接公安局的刘局长，谢谢。你干什么？太太，您是在给公安局打电话吗？是。我想离开映海，去香港散散心。这个时候走不太合适吧？太太，这生意上的事儿还指望您主持大局呢。我看啊，还是再等等。等到什么时候啊？金板牙下线的窝点都给抄了，我们缴获了大量金圆券，足足有1万亿。按照军管会的兑换比例，这就是100万人民币啊！咱们还不能高兴得太早，于英还没抓到。技术科那边的化验结果已经出来了，南都印刷厂所使用的油墨就是这批金圆券所使用的油墨。油墨。我们换一个思路想一想，有没有可能有人要利用南都印刷厂，而袁本涛却阻碍了他们的财路，才导致他出事了？我觉得这个动机成立。郝先生，货已经都准备好了，辛苦了。明天运到码头装船，这批货后天凌晨必须送到上海。知道了，走。老孙，谢队长。哎，麻烦你查的杨锦荣和陈雅丽有结果了吗？哎呀，查杨锦荣可太不容易喽，这个人呐，实在是太神秘了。目前只收集到这么多。这个人啊，出身军统李陵训练班，跟76号都过法，还在解放区潜伏过，肯定不简单的。可惜没找到他的字迹和照片。
那陈雅丽这边什么情况？这儿，陈雅丽出生于苏州，燕京大学毕业后留在了国立中央大学任教。3年前呢，这个袁本涛去南京找他在大学教书的兄长，偶遇陈雅丽，俩人是一见钟情。据说袁本涛在追求的时候也费了番心思，毕竟陈雅丽那个时候有一位男友，可是她还是选择嫁给了袁本涛。她还有个前男友？嗯。那这个前男友是谁知道吗？不清楚。队长，哎，查到了，南都印刷厂现在所有权归郝红军，说是陈雅丽为了缩减袁家产业，就卖了一些，把南都印刷厂卖给了郝红军。什么时候卖的？4月，我们大军过江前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个消息，今天下午郝红军有批货走船运要去上海。上车，走。来，你们干什么？我们要查这批货，无权检查。公安无权检查。让开！这批货马上要运往上海，没时间给你们查。有没有时间要看你们车上什么货。给我查！让开！不行，不行，拦住他们！不能查！公安打人了！公安打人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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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能打人了！拦住他们！不能让他们打！谢长生，哎，你们搞什么名堂？为什么要查扣郝红军的货啊？哎呀，局长，你怎么又这么大火气啊？公安办案，为什么不让查？当然可以查，但是你有什么证据？证据不都是靠查出来的吗？好，那我告诉你，这批货就不能查。通知你的人，马上给我撤回来，立马放货，别给我捅娄子。除非你给我一个理由。没有理由，这是命令，必须执行。局长。这不是茶楼的小姑娘吗？我要没记错的话，你叫萧兰。郝老板还真是好记性啊！我可不是什么茶楼的小姑娘，我是公安。我很好奇呀，你为什么来查我的货？你的货要是没问题，为什么怕查？无可奉告。好，那我再问你，为什么要盘下南都印刷厂？这跟你查我的货没关系吧？当然有。我是个商人，袁夫人低价抛售，有利可图，我为什么不买？什么时候买下的？4月初。买下之后干了什么？你是在审问我吗？怎么，郝老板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吗？我可以告诉你，那块地的位置还不错，我想在那儿建所医院。我们去查过印刷厂，车间都是空的，印刷设备去哪儿了？你还是在审问我。我还可以告诉你，卖了。卖去哪儿了？抱歉，如果有机会，我请你喝茶。有批就快点放啊！局长，我觉得吧，不能因为您是局长，说不让查就不让查，说停就停。您总得给我一个说法吧？你小子是不是又犯倔了啊？还追到我这儿来要说法？我没犯倔，我只是觉得我们应该讲道理。
好，讲道理。那你是不是先坐下来，咱们慢慢说呀？我不坐。好，我可以坐。您先给我泡一杯好茶。行行行，我给你泡杯好茶，啊。现在上海的局势越来越严峻，不法奸商大肆囤积大米、棉花、煤炭，哄抬物价，制造混乱。他们的目的就是要破坏人民币在市场的地位。这我知道啊，这跟我查郝红军有什么关系啊？那我问你啊，要平抑物价，靠的是什么？当然要靠充足的物资。我实话告诉你，郝红军的这批货就是我们准备的物资，是要秘密投放上海，打击奸商的。这批货如果明天凌晨到不了上海，可能会产生很严重的后果。上海一旦出事，我们刚解放的城市，金融就有可能陷于崩溃当中。不是局长，这么重要的信息，你为什么不早一点告诉我呀？这是机密，商场如战场，甚至这个斗争要比真正的战场更残酷。怎么样？这个理由够充分了吧？够充分。喂，我是刘文山。哦，是袁夫人啊。什么？您要去香港？不能出场，不能。啊，是这样的，袁夫人，这段时间呢，局势很不稳定，福建啊，还有广东还没解放，还在打仗。出于安全考虑啊，您还是先留在云海，等过段时间，等局势稳定了以后再去吧，好吧？好，那就这样。怎么，你怀疑这个陈雅丽？啊，局长，今天您的茶特别好喝，谢谢啊。两位请喝茶，谢谢。谢队长，哎，我先生有着落了？目前还没有，不过夫人放心，我相信很快会有下落的。我听说夫人是要着急去香港。战争刚开始那会儿，先生觉得大陆经商环境很难确定，所以把一些生意转到了香港、南洋。先生出事后，那边疏于管理，所以我要去照看一下。夫人跟袁先生是怎么认识的？也没什么特别的，就是来自校园的一场偶遇。对不起。相识后，我就跟着他来到银海，后来他就向我求。2年前的今天，也是在这个地方，我向你求的婚，你还记得吗？当然记得，那是我最幸福的时刻。我们为幸福干杯！来，干杯！不想说这些了。袁夫人，冒昧的问一下，我听说在您认识袁先生之前，是有一位男朋友，是吗？怎么突然问这个？这跟我先生的案子有关系吗？我就是随便问问，如果夫人不愿意说，也可以不说。也没什么，就是一个穷小子而已。那后来是什么让你选择了袁先生呢？如果是你，你怎么选择？我选爱情。那你怎么知道我就没有嫁给爱情呢？夫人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对不起啊，谢队长，
夫人要去公司开个会。理解。失陪。袁夫人，规划东路17号别墅的杨锦荣，您认识吗？不认识。两位请啊。队长，你发现没有？说起她的前男友，她很抵触。你说陈雅丽是不是在隐瞒什么？你觉得他会隐瞒什么？袁本涛失踪，会不会跟这个前男友有关？有进步。进一步想，这个前男友就是杨锦荣呢。可惜咱们没有证据啊。雅丽，你看到了吧？他们已经查到你了。你当初就不应该把我嫁给袁本涛。很好，你成功的吸引了他的注意。他到底是谁啊？他叫袁本涛，将会是你未来的丈夫。我嫁给他2年，你得到的情报已经够多了，我连他的命都已经给你了。你别担心，杨锦荣本来就是我给他们准备的。你以为一个替死鬼就能搞定一切吗？公安很厉害的。我们走吧，我们去南洋，去美国，你想去哪儿我都可以陪着你。我们一起去过潇洒的日子，不好吗？雅丽，磐石计划不能半途而废。他们没有证据，我们还有时间。蒋介石也以为他还有时间，这才几年他就去了台湾，把我们留在大陆等死。你非得看到我死在你面前，你才开心吗？你拿什么完成磐石计划？拿我的命吗？你干什么？你把枪放下！你要是不答应我，我现在就死在你面前。皮检长，第一次都这样，你完成的非常好，啊！那你答应我，永远不离开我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我们走。给我点时间，3天。3天之内，我一定带你离开银海。队长，案发时间几点？事情发生在下午2点，陈雅丽回家的路上，车行驶到这里遭到了抢劫，车内只有陈雅丽一人。司机说陈雅丽让他停车去买花，也就是买花的空隙出了事。司机买花回来，发现陈雅丽遇袭，就报了警。那陈雅丽人呢？受到了惊吓，先送回员工馆了。
都丢了些什么？交通银行的汇单，陈雅丽他们是从银行出来的，这条路也是回员公馆的必经之路。是因为您受到了惊吓，遭到了一些刺激，我给您开一些安神的药，您按时吃，多注意休息，就没什么事了。那行，辛苦了啊。哎，谢队长，歹徒找到了吗？放心，我们一定会全力侦破。现在，请袁夫人说一下当时的情况。陈雅丽会不会是在银行办业务的时候被人盯上了？银海的治安有这么差吗？这个时间点被抢劫，太蹊跷了。队长，队长，队长，怎么样？查到了吗？查到了，陈雅丽确实是下午1点出的门。那这个时间曹管家呢？陈雅丽出门以后，曹管家去了商场。哪家商场？几点离开的？永兴百货。据商场的同志说，他进去没买什么东西，只是转了转。离开的时候大约1点50左右。那永兴百货到案发现场要多长时间？刚才我们开车都试过了，最起码10分钟以上。行，咱们去看看。好。周任，队长，你去问一下老乡，这条巷子是不是通往西关街？好。队长，打听过了，老乡说这条巷子确实通往西关街。这条大马路没有修好的时候，老乡们都走这条路。你骑辆自行车，用最快的速度骑自行车到西关街的案发地点，看看多长时间。走。让开！快让开！让开！多长时间？10分钟。这么说，老曹符合作案时间。去香港的船什么时候起航？明天就有一班，下午3点。哎，队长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要放陈雅丽走啊？啊？出汗了。这样吧，再骑回去。这……哎，狐狸尾巴要露出来了。
是。袁夫人，我们是公安局的。在家。袁夫人，快开门啊！杨静，嘘，这么晚了，外面还守着，我们还能走得了吗？他们没理由不让我们走。杨静，我真的害怕了，我们怎么办呀？雅丽，这个时候你一定要镇定。明天，你先在家等我，我出去办点事儿。如果2点之前我还没回来，你就先去码头，我们在船上会合。好。等船开了，你就再也不用担惊受怕了。袁夫人，快开门！别慌，我先出去看看。公安同志，这么晚了，什么事儿啊？嗨，现在局势不稳，我们队长啊，让我们来保护袁夫人。哎呦，有劳你们队长了啊！曹管家，你过来，我问你点事儿。来，什么事儿啊？曹管家，你说那歹徒抢的20万美金，如果把它换成人民币，那得多少钱啊？能买多少东西啊？那可真不是小数目。是啊，不然我们夫人也不用这么担心。也是。行了，没事儿，好好休息，这有我们呢。那谢谢啊。哎，不客气。这完全就是同一个人的脚印。很显然，袭击陈雅丽的，就是曹管家。贼喊捉贼，抢劫无非就是要制造出逃出银海的借口。队长，还有2个小时，去香港的船马上要开了。谢队长，我回来了。哎，老孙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有什么发现吗？我见到了袁本涛的兄长袁本忠，他也不知道陈雅丽的前男友是谁，但是他呀，带我见了一位陈雅丽在学校话剧团的朋友。这位朋友告诉我，婚前陈雅丽的确有一位男朋友，叫杨进。你看，这是他们的合影，右边的就是他。根据您的部署，我仔细查了杨进，这个人，40年进了军土李陵训练班。花名册上写的叫杨锦荣。果不其然，老孙，这次你可是立了大功了。哎，哪里哪里，这不就是曹管家吗？啊，曹管家就是杨锦荣，杨锦荣就是杨健。报告，监视的同志报告，曹管家去了目击巷。那陈雅丽呢？还在员工馆。同志们，行动！谢队长，你们怎么在这儿啊？曹管家，如果方便的话，我们需要打开你的箱子检查一下。不方便，这是夫人的物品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这个箱子里面应该是你用金圆券换的金条，也许还有一张20万美元的汇单。我来帮你打开吧。不用了。我自己来。
放下！追！曹管家，我是应该叫你杨进呢，还是杨锦荣啊？厉害呀！怎么查到的？你在瀛海确实做得干净，但是你忘了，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我们在南京找到了你的照片。南京？告诉我，袁本涛到底在哪里？不知道。曹管家，你应该了解我们的政策。周公安，大白天的就不需要守卫了。袁夫人，您是要去码头吗？是。很遗憾，你走不了了。凭什么？队长，谢队长来的正好。袁夫人到底还是要走啊？我又不是不回来了。我这个人爱管闲事，你们袁家在瀛海有这么大的产业，怎么办？不要了吗？要啊，所以这次去香港、去南洋，就是为了这些产业，还请谢队长放行。袁夫人，你就不想知道袁先生的下落吗？我不想提这些伤心的事了。好，那我们换个话题，说说你的前男友杨进吧。我现在没心情听这些，告辞。谢队长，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杨进毕业以后进入了保密局，为了掩盖身份，更名为杨锦荣。你们俩一直有联系。袁夫人，你没有选择嫁给爱情，而是带着任务嫁给了财富。无稽之谈。你们俩绑架袁先生，让你名正言顺地接管袁家的生意。你们利用南都印刷厂疯狂地印制金圆券，目的就是要搅乱瀛海、上海等解放城市的经济，制造混乱。为了掩人耳目，杨进还找了一个替死鬼魏同斌，转移我们的视线，对不对？麻雀，你还得执行最后一项任务。于英，你还有什么要吩咐的？你们两口子已经享受过上等人的生活了，够本了。现在，你的任务，带着杨锦荣的名字下地狱。这一切都是为了你们所谓的磐石计划，而你陈雅丽真正的身份，保密局特务，代号飞狐，而杨进就是你的上线，代号于英。我要打电话到军管会投诉你。我给你看一样东西。
袁夫人，你看看这个。这个怎么会在你手上？因为老曹就是杨进，而且我告诉你，杨进现在已经落网了。如果袁夫人还不相信的话，我们把时间拉回去年的12月24日，在那天，你们这对老情人合谋绑架了袁先生。我都能想象到袁先生的绝望。袁本涛失踪案终于真相大白，以后我们也许还会面临敌人的更多阴谋，但守护这座城市，守护人民群众，是我们新中国人民公安对法治与正义的坚定决心。